Sorry. 给大家表演个美女打喷嚏。嗨，我真是不造心，我这是总采完之后非常凌乱的。哎，这也没有面包的超人的玫瑰花。哎妈呀，嗨，憔悴可能是因为没有擦口红。好严重，也没有，就打喷嚏。我今天在总采的时候，那个占卜师，不是什么占卜师啊，我今天在总采的时候，那个 unit， 往那边一蹲，哎呀妈呀，然后那个鼻涕就流下来了。哎呀，我打了几个喷嚏，我打了好多个喷嚏，真的跟喷嚏直播一样。且跟大家建议下面不会播太久。哎呀，我从早上8点半醒过来到现在，然后中间呢就是，哎呀妈呀，从剧场回中心的时候睡了一下。这是我第 N 次见。哎呀，怎么犯鼻炎了？哎呦呦呦呦呦！